有点紧张，因为这是我的第2场，就是在一个很多人的场合，就是讲话这样。那刚刚那个李爸爸他讲得很短，可是我准备就是 PPT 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可能会有一点点长，但是我可能快一点点这样。我是那个财富好甜，财富好甜是我们的品牌的名字。那我是财富好甜现在的专职农夫，对，好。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宜兰，我们在宜兰的平原，宜兰平原的一个叫做壮围乡的美福村的一个地方，这样。那里是我们田的所在地，我们是住在宜兰市，所以我们每天都是骑摩托车去上班，然后骑摩托车下班，然后回家这样。对，那再来就是，OK， 好，我要介绍一下我们这个财富好甜的成员。其实财富好甜的成员蛮简单的，只有4个人。那这一个。他不愿意面对镜头的这个，他是我父亲，他是我爸爸，然后这个因为有一点点看不太清楚，这个的话是我妈妈，就是我母亲，哈，然后这个今天没有来，因为他今天有喜事去参加那个婚宴，然后他是我男朋友，对，他是我男朋友，这是我这样子，那。我们其实这个其实是有一个故事，这样。原本大概在12年前呢，大概在12年前这样，大概2001年嘛，吼。之前有一个那个金融风暴，然后我爸因为主要是因为宜兰太多雨了，如果没有用温室的话，它其实会有我们的收成会有很大的问题，就是收益上会有很大的问题，没有保障。所以我们就选择用温室的那个简易式这样子，对，就是当我们的设备。然后我们为什么会叫采福呢？其实是因为我的舅舅在30年前就是国家送过去，有点像是那种农耕团，然后送到日本去学怎么种番茄。那因为每个就是他会帮你设定一个你要学什么。那我舅舅刚好是被分配到要学种番茄，所以他就接触到种番茄这个部分这样对。好，然后后来他回来台湾以后，他就开始投入就是种温室番茄的工作。那一直到后来我爸爸在要2度就是要转行的时候呢，他就问我爸说，那你要不要一起学？然后他辅导我们这样。那所以很幸运这样。那我舅舅他原本叫彩虹，这样，对，我们就是刚刚那个彩字这样。那个彩虹是我舅舅取的，然后我们原本是一直依附在他下面，也就是说我们虽然我们会种，但是我们可能不会卖，所以他就协助我们，帮我们把这些番茄卖掉，这样。那我们那时候一直叫彩虹，一直叫到去年，我舅舅说你们也应该要独立了，可能叫我们自己设一个品牌这样。那因为我们在壮围乡的美福村，然后那个福蛮可爱的，我们就想说，那我们就叫财福好了。然后财福好甜，那个后面那个好甜，主要是因为那块田其实是我们自己的田。那农夫是这样子，如果你是种自己的田，你一定会非常的喜欢，会非常爱护自己的农田。但是如果你是承租来的，你可能会觉得我种一种，我如果这一块地生病了，土壤生病了，种不起来，我再去别的地方再种就好了。对，所以我们那一块田其实是良田，因为它让抚养我长大。对，好。那我跟我男朋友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故事，因为我们2个其实会选择这个，就是我们会选择这个工作呢，
是因为我们之前去澳洲打工度假2年的时间，然后回来以后就想说，那我们之后要做什么？因为东想西想，觉得有点悲观啦，就觉得台湾现在的社会好像经济状况不是很好啊，就业状况也不是很好，然后每天因为我是学设计的，好，就是我是做设计，然后以前在业界工作其实蛮劳心劳力的。后来我就觉得我们2个就想说，那既然是这样子，我们就创业好了。对，我们就做可以自己决定自己的产值，自己的价值在哪里。对，后来我们就决定要投入。那还有一个蛮重要的 key point 就是我们可以放暑假。我们在7、8月台风季，就是台风很常来我们东部嘛，所以我们那个宜兰很常被扫到。那被扫到就是只要12级风以上，我们的温室就会整个飞掉，就是飞得很远，也找不到。然后你就自己再去花很多的钱，然后把你的设备修好。所以后来我爸呢就干脆想说，反正你这样种，你的那个就是成本太高了，对，那我们不愿意接受这个风险，想说那就放暑假好了，所以我们可以放暑假。那放暑假其实是我觉得蛮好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我在澳洲待了2年的时间，我已经很习惯旅行这件事情，所以我就觉得，这个工作真是太好了，因为没有一个台湾的公司愿意让你放2个月到3个月的长假，然后让你一个人，对，就是你没有办法有这种牵扯嘛，不可能，对，所以后来我们就开始做。那其实呢，农夫是一个很浪漫但是又很深刻的职业。为什么我会这样说呢？因为一开始我太天真了，我以为当农夫就是很轻松，我觉得好像只要把东西种下去，不用管它，等到收成的时候我再去把它拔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但其实不是这样子，因为我是我们是就是我大学毕业以后，我就是一直都是做设计的嘛。那说实在的，拿锄头真的比拿笔还要重很多。对，就是对我来说，拿锄头非常的辛苦，因为我原本大概60公斤，我现在大概52公斤，然后我工作1年，所以对，其实这是一个蛮好，对身体蛮好的，因为我每天5点就起来了。冬天比较晚一点点，但我夏天就是像现在这个时间，我大概5点就起床，然后比较凉，所以我就可以去田里工作，然后做到大概10点半11点，觉得好像很热，因为温室里面大概最高它的温差非常大，最高可以到45度。就很高，对，然后你就会非常热，所以大概到10点半、11点，你就一定要打包，然后走人，对，里面不能待人，就对了，对，所以其实当农夫蛮辛苦的，真的很辛苦。我原本以前吃饭啊，其实我不太 care 那种吃不完怎么样，但是我现在一定会非常珍惜每一粒饭，因为我非常清楚我从额头流到我的鼻尖，再流到下巴，再滴到土壤的那种辛苦，我觉得很深刻。对，那再来呢，我想谈一下，就是我们遇见的绿生农法。这个地图就是这整个这个地图是我们的番茄，因为我们主要是种温室番茄。那因为我是做设计的，非常喜欢拍照，所以我平常呢在上班，就是我在田里无聊的时候，我就会拿着我的智慧型手机开始拍，然后开始打卡，然后打卡完以后呢，就很开心继续工作，这样就是我的小乐趣。对，然后我们遇见绿生农法这个，其实对我们来讲，真的非常幸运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去年我们在2012年4月份回到台湾，在决定要开始从农的这一段时间，我们就开始想说，因为我爸是做惯行的，我父亲是做惯行的，那我们觉得惯行，因为我以前有在那个农委会去参加飘鸟营啊、筑巢营，所以我已经有在之前接触到有机的这一个
就是观念了。那我对有机这个观念，对生态其实非常的有兴趣，我对那个植物跟生物非常非常有兴趣，所以我就跟我男朋友在讨论说，我们应该要做一些我们想要做的事情，对。然后我们就开始上网 Google， 因为现在对资讯非常发达，那还好。对，旭慧这边就是有这个机会，它有网站，所以我们只要一点那个有机，非常非常的简单，然后我就打进去这个 keyword， 然后进去以后，我们就遇到了对旭慧，这样就非常的好。然后我们一开始不知道什么叫绿生啊，其实绿生对我们来说，很陌生一开始。那我们在大概9月吧，去年大概9月的时候。我忘记是几月份，我们就过去南投那边蜈蚣村吗？蜈蚣路。鲤鱼，对，就是我们就去拜访一下那个戴老师跟Hoshinoさん。各位如果有机会，我写一下好。然后我们去拜访他，就跟他聊聊天这样。那因为说实在的，我们连半桶水都没有，我们就是一滴水都没有，然后去到那边就一直问一些你们只要把很没有 sense 的问题，所有的农民都会跑出来。然后他那时候那个冰慧老师就跟我们介绍说，我们这边有1号跟6号菌这样子。那一开始其实对微生物这个东西我真的是不太了解，那我们就想说，那我们就尝试看看吧，因为总是得选择一个资材，然后来利用，然后这个东西用的过程中到底有没有效，就是要用，对，就是那我们在今年10月份的时候开始种植番茄去年对不起，在2012年开始种植番茄的一开始呢，我们就用那个1号、6号下去泡那个番茄的种子，因为现在都是 F1 的 ，F1 它已经都是处理过，就是那个种子公司它本身都帮你做过处理，那可能会带一点点菌。后来我们就想说，那我们就泡，因为泡的话它可以稍微帮它杀菌，对，然后我们就泡完以后开始就放到土里啊，因为我们是自己硬栽，你听得懂吗？硬栽台语。就是自己培养，对啊，育苗，对，不好意思，就育苗，对，然后从土壤里面长出来，然后一直等到差不多1个月，因为差不多20几天的时间，它的那个根会盘旋到它整个培养土，你就可以整个这样整株拿起来，这样就是表示你可以种到土里了。好，那我们种下去以后，因为我们一开始用博卡西当底肥。然后就打了很多博卡西进去，然后打下去以后，因为你看不到微生物这种东西，是你完全你没有办法，就是用你普通的知识去想说，它到底这样子有没有够不够？没有，不可能。就是你一定要把它种下去。那种下去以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很担心啊，每天都写日志啊，就是每天测一下温度。我们去买了一个温度跟湿度表，然后就测今天时间，然后温度、气候怎么样，每天记，然后看一下它到底长得怎么样。对，那在长的过程中，我们就是有得到蛮多东西的。对不起，我先顺带一提一下，我跟我爸呢，我们家总共是5分地，5分地不重要。你只要想说我们有20间的温室，我们弄成20间温室，然后我就好不容易跟他争取了1间温室来种绿生，因为我们真的是什么都没有。然后我爸就说：“啊，你什么都没有，你就准备来种什么有机，你被冲下，你很厉害吗？”这样，那我就想说，那怎么办？可是还是想要种啊，就很想种啊。然后我就说，那不然给我们1间，好不好？我试种看看，那死掉了再说。那因为这个关系，所以我跟我爸，我们2个常常吵架，不断的争执，不断的就是在很多的观念上，就是做很多的吵架，那是没有办法，因为他是做惯性的习惯就是草长了，就是一定要把它除掉，
不可能，你让它在那边长草，然后长到就是跟你的那个膝盖一样高，不行，因为这样子就表示你是一个很懒惰的农夫，对，所以你就不可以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叶子呢有虫去吃哦，因为虫很多嘛，黄条叶藻啊，然后什么叶道蛾的那个虫啊，反正就很多。好，它就去吃一个洞一个洞，哦，这样不行哦。这样子菜商就会一直嫌哦，然后就是说，你这个菜很丑什么什么的，价钱就不会好。很奇怪，大家都很喜欢用很贵的价钱，就是用钱去买农药回来吃，我不懂为什么。因为对我来说，它就是在吃农药。你如果吃虫吃过的，虫已经帮你先吃过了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很放心的吃。可是为什么我们就是一定要去菜市场买那种叶子很漂亮的，哇，然后整个看起来就是很像假的这样。对，可是你没有想过啊，上面农药很多啊，对，这就是非常重要的重点。因为我觉得大家在分享，就是我来跟大家分享的过程中，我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到说，其实我们当了农夫以后，我看到非常多的，看到很多是你在市场上看不到的东西，那是背后的事情。那个背后的事情就是喷农药，无限的喷农药，就是不管怎么样，反正就是去农药行。我爸最好的朋友就是我们农药行，有没有？那个叔叔有没有？有什么问题哈？那个安啊，一管飞起啊，然后就离开，然后回家就好了，就很会喷这样。所以不是说很会种啦，很会喷，好不好？好，没有啦，这没有在讲我爸坏话哦。对，然后再来我们在种番茄的过程中呢，它就一直长大。可是呢，我爸就会说，你这个太瘦了，就是因为他隔壁的惯行嘛，他用化学肥，复合肥，有机复合肥。他说有机复合肥，他说不是化学肥哈，是有机复合肥。我说好，有机复合肥。你看我这个那么胖，白白胖胖的，绿绿胖胖的啦，你这样那么瘦，跟你一样瘦。我说对啊，没关系啊什么的。其实种有机是这样子，你要有一点懒惰，像我是有点懒惰，而且我是有点随便，我就是得过且过，能过就过，反正他要怎么样没死就好啦，对，他没死表示他还活着嘛 ，OK， 好，就继续吧 ，keep going， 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爸就会说，你修散啊，你球啊什么都绿绿黄黄的啊，不行啊什么的，我就不行，就因为。其实现在讲很轻松，可是我每天都在跟我爸吵架，每天都在 say no。你知道我们台湾人最喜欢 say yes 啊，什么不喜欢 say no？ 所以他刚刚说，你那个有机复合肥拿去放一下。我说，不用了，谢谢。很小声，第二次，你那个有机复合肥拿去放一下。不用了。然后就越来越小声，越来越小声。对，可是没有。我们一直都很坚持，大概讲了非常多次，然后我们就一直用普卡西跟1号、6号，就是不断的其实我不知道啦，因为我没有再去找别的资材，说实在，所以我就是一路都只有用普卡西跟1号跟6号，然后后来呢，我才知道说普卡西是那个微生物的饲料对，他就吃那个那难怪我们后来就是大概1半的产量而已，这样没有啦，开玩笑，没有，反正 anyway 就是我们一直都是很坚持，那就不断的 say no 啊，就一直说不。可是讲不是这样子，它有一种很奇怪的能量，神奇啦，很神奇，就是我一开始说不很小声，不，我讲到后面就可以很大声说我不要，我说我不要就是我不要。听不懂吗？这样对，好，然后我爸就会后来就放弃。那前阵子有发生一件蛮有趣的事情，我认为我跟我父亲之间有很微妙的关系有在发展。因为之前我们有在冰点的时候呢，我有想说去104有没有去看一下104，那个什么外商公司啊什么的，想说去找找看有没有工作，差不多要去投履历了，因为实在是降到冰点没办法。爸爸妈妈总是为小孩子好，但是在这个过程中。会不想让我们失败，所以他希望我们可以很顺利，然后他就是看到我们的成果，对，所以他就会讲一些比较直白的话，这样，对，然后
后来呢，前阵子就是说我在种菜的时候，我们在拔草。那因为我爸实在也是看不下那个草，然后因为我坚持不要用那个除草剂，不要用那个农药，所以我就在那边拔草，这样拔。那他也在旁边跟我拔，因为他实在看不下去。那我们在拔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你迄ปุ๋无够啦，吼，就是意思就是说那个叶子。”氮肥不够，他希望我去补充一些氮肥、氮磷钾。然后呢，他就说：“你我还有机复合肥哦，几号要给来这样。”我说：“我不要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我跟你讲，你讲没听啊？”这样，我说：“我不要，我已经讲不要就是不要，已经可以很冷静、默默悠悠的一个字一个字的讲出来说我不要，谢谢。”这样。好，然后到后来他就沉淀了大概2分钟左右，默默的就说：“那不然我那个已经熟成的那个鸡屎肥，你去拿2包来放好了。”这样，那我就说好，这样，因为我知道他实在是受不了我说不，就是说在做自然实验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有一个变因嘛，跟永远那个不变的。你才有办法去做比较，对不对？那当我都不变的时候，我爸就要开始变，那我就一直不变，所以他就开始变，他就开始选择不一样的方式，然后来说服我。后来当然他叫我去用这样子的资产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能接受，我就说好，这样。对，所以我现在就是还是非常非常的喜欢博卡西跟1号跟6号，还有林慧老师，还有星野さん，对，这样好，然后再来呢，绿生番茄终于来了，我们种了好久，就是大概2个多月、3个月采收，从育苗到整个可以采收，大概花了4个月的时间，好。然后到后面的时候，它还是很瘦，它就是跟我一样瘦，然后黄黄的，好像一副就是这样营养不良。可是呢，它非常给我面子哦，它的花开得非常的漂亮，那个花萼整个就是好不好？那个都不用说，就是我爸看到的时候就，他就走掉了，那也就表示，因为他没讲话，就表示可以啦，还可以啦，这样，对，然后我们就。等待它就是结果，结果的时候就开始想说，不知道它长大会长什么样子，这样，然后每天也是很紧张啊，就在那边写那个温度有没有，字写，这样写很多，然后它长大了，长大以后呢，就是这样子，长这个样子，它大概像我们手掌，就是每个人手掌。大概这个手掌差不多大颗，那我们用的是我们采用的那个品种是那个日本的优美品种，它的特性是皮比较薄，然后果实还蛮扎实的，然后很多汁，很适合生吃，好，这样。那我们就当然第一颗采下来的不可能给别人啊，一定马上回家就开始杀来吃，因为真的吃了那时候真的很想哭因为心想说啊。种了那么久，终于收成了，而且在一直吵架的过程中，所以那个对我们来讲，那个价值是很深刻的。多久？多久？多久？你说种了多久吗？差不多到采收差不多4个月左右，对，3个多月、4个月这样。对，所以那个很漫长的等待，3、4个月对我们现在来听可能觉得还好，但对我来讲很久，因为每一天都像过1年一样，然后非常的对。然后今年的种田的生活对我来说，然后我觉得对我来讲改变蛮大的，因为植物能教你的事情非常的多。就是说，这个环境，整个环境，在这个田的周围，不管是在什么地方，都会有很多的生物，很多的不一样的事情发生。那我就会一直去看，然后你就会越来越觉得人是非常渺小的东西。其实我们的力量很小，因为力量最大的是这个大自然，整个大自然界这样。对，那后来我们的番茄是这样子，我爸的番茄大概1间卖5万多，好，我大概卖2万块左右。
可是我觉得很开心啊，因为我原本想说一半差不多就夭折就死掉了，然后因为我本来是想说种出来，然后是番茄，这样就好了。结果还卖了2万多我觉得没卖啊，我觉得还不错，还蛮容易，就是蛮容易满足的。对，可是说，因为他要能够认可你，然后了解你，然后觉得你的东西是有这样的价值，他才愿意花这样的钱去跟你买嘛。对，所以我们在卖的过程中，当然有遇到滞销的问题。那在滞销问题，我爸妈通常都会比较紧张一点，因为我通常都觉得，我就是觉得还好啊，反正吃不完就送朋友。对，然后我妈他们就会觉得说，怎么可以这样子？你们我们毕竟是辛辛苦苦的把它种出来，所以你一定要想办法把它卖掉这样子。那我今年呢，我们今年就会开始着手于就是把我们的品牌跟形象，然后包括可能对外的平台网站的部分，可能都会做好这样，因为我们希望以后可以直接面对消费者，就是我们可以直接为你们负责。对，就是说。因为我不希望中盘商去，第一个当然他也是要赚钱，但是他没有办法为你们保证，但是我们有办法，因为你直接跟我们农民买，我们一定有办法为你保证我们的东西。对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对不起，我刚刚没有到这边，就是坚持，对不起。坚持这件事情呢，我觉得这2个字好像写起来蛮简单的，不过要做蛮难的。就是你要坚持一件事情，一直做下去，真的是很厉害的事情。对，然后我爸，因为基本上都是我在跟我爸吵架，我跟我爸个性蛮像的，我们2个都是有一点比较固执的人。那固执是能够把事情做好，但是相对的，当2个人固执的人在一起的时候，就会有不断的火花，这样蹦出新滋味。对，那后来我们2个关系就有比较好，越来越好，因为他开始放弃我们了，开始讲说let it be 啊，随便你们啊，就是现在就是菜长在那边，然后他可能就看一看啊，然后就是嘲笑一下我们，然后就走了这样。可是已经比较不会这样一直不断的push我们，叫我们一定要去做一些他坚持的事情这样。对，那放弃好了，我们后来没有放弃。那我希望以后也不要放弃。我不晓得啦，因为对啊，很难讲嘛，对不对？也许我以后又去投了104，对，但是我希望 keep going， 就是一直走。对不起，我这个 ing 要去掉，我昨天打得太快了，对不对？那个 keep going， 对，好，就这样。然后我们未来想走的路呢，我先讲一下这个照片好了。这个是秋葵，然后这个是节瓜，这个是节瓜的那个。紫珠，对，然后这个是节瓜 zucchini， 就是夏南瓜，它在台湾其实是比较少见的食材，但是在国外非常的常用，而且很便宜，好。然后这个底图其实有点不太清楚，这个是我们种的黄金番茄，很好吃，对。那我现在目前番茄季大概到5月的时候结束了，可是我结束以后呢，就想说我不想让那个土地放在那边，因为长草我也要拔，那干脆就种个菜好了。我就开始想说，那我要种什么？然后因为我什么都想种，所以我就种了8样东西。我种了秋葵，好，然后节瓜，然后水果玉米，然后小黄瓜、皇宫菜、地瓜叶、韭菜，对，就很多，就把它全部种在一间温室里面。然后每天都很开心的去观察那些不一样的东西，这样。那我选择这些东西其实都是夏天蛮好种的，以有机的方式来种的话，比较不会有那么多虫害的。对，就是因为我比较没有，我想说不能再跟我爸吵架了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还是选一些比较好就是比较好做的好了，不要挑战太难的，这样以免就是种不出东西的时候又要被人家嘲笑这样。对，后来我的秋葵呢，最近开始长了哦，长得非常漂亮哦，而且很好吃。然后我节瓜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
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节瓜我不晓得，因为可能很少人会有看过啦，我不知道，可能小小的像气龟啊，对，它就是像黄瓜，但是它又不是黄瓜，但是又不像卜啊，它的口感有点像卜啊，就是软软的、烂烂的这样子哈。对，反正 anyway 我种出来的这个节瓜哦，长得有点像冬瓜这样子，就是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我还没有请教到一些比较厉害的人，这样我不晓得是我去买那个种子行骗我找，是品种吗？哦，感谢你，因为我这个应该是白种，就是比较白的那个绿。它有绿有黄有。对，它有一种深绿的，然后浅绿的。我在想我这个应该是浅绿的吧，因为像南瓜的样子很多啦，它还有那种有点像，就是骆驼，那个叫什么？那个干肉。对，就是陀螺那一种型的啦，反正就是它样子还蛮多的，很可爱这样。我其实是因为它台湾很少见，我喜欢一些就是台湾很少见的东西。好吃啊！这好吃，这非常好吃，对但是我今年到现在还没吃到，因为它真的长得太奇怪，而且我一切开它整个里面就烂给我看。对我可能还要再想一下，可能请教一些老师这样子。对，好，然后我的皇宫菜跟空心对我还有空心菜长得非常的旺盛，这样就整个这样圆圆的、碰这样就碎了。这样好，然后差不多就是这样，因为我们没有什么历史，所以对，就大概讲一下我今年玩了1年，然后获得到的东西。我想谢谢那个Hoshinoさん。然后冰慧老师，还有那个安南达马家，对，谢谢你们让我有这个机会可以在这边跟大家就是聊聊天这样，对，谢谢。请再给我们。